小朋友，差点要给你100，职业病高手生菜2，叫超级。你的主角。接下来做客慢人来了，今日来同我聊聊嘅呢，拉低我们的年龄层哦，係大家講，伊係做按摩林皮贤，朋友皮贤，阿姊好，我係做按摩皮贤，我嗰叫冇堂做按法嘞，我還記得我是可能有20-20年前去訪問去雲林訪問的時間，哇，第一排堂都做很好，我都經常記得卡蘇。就係合法的照安吼，故說今日我來練一個照安嘅聽力，嘛唔輸啦，因為吼我嘛真久冇講卡數啊，所以吼可能咪天平就對哦。有幾久冇講下？就久啊呢，我個年正開啊，到你嘛攏冇正開啊。我大部分堂嘅時呢，唔係真。嘛係天久啊，嘛啲嗌你講乜計啦？哦，係哦，吼，我想更加愛打人哋字幕嘅人，唔知堂嘅什麼。咁人哋同樣今日按難得有唱皮前來，同樣要用物品，吼，嘅小物來了解人嘅故事。哦，安尼很特別啲吼，我嘅包包內底有真多真奇怪物件。係哦，吼，人哋先來看，像小助理幫人哋看一下皮前準 PT。有2個哦，好。這個小盒超可愛，萌型的。哇，2個相片，按你細裝就啲，一定係用隨身的，隨身的東西，先對一種佢啊，佢認真呢，定印象呢，也係外公。哦，加工。唔囤加工，哎呦！我細漢的時候都咧三車部，三車部就是我外公他們那邊的小村莊，叫3塊厝，我們都說三車部。哦，三車部，三車部。唔係算睇嘅台嘅，我提一個好車的，是迄9萬卡。唔係爸爸好容易，媽媽就很好，唔算家公家婆土台嘅哈。因為我跟我哥哥吼離太近了啦，差不到1歲啦，然後媽媽吼冇法度一家人塗2家洗子，是問我媽跟我公公吼冇法度甲我塗細漢的嘛。嗰種都係去家公家婆嘅片。哦，老人叫我係阿姨人就囤工就很好。嗰種係吃誰就會講。應該係講，我提一個會講的甲聽的是迄9萬卡。唔嘅母語，第一語言。冇錯，不過台灣嚟好似冇人甲我講啊。係啊，因為我正開我父下我爸爸講的係閩南語嘛，台語這樣。所以我真的要正開3車部，才會講卡數。家家公家婆應該去想哦。可是我也很調皮。係哦。唔係佢蠻皮嘅哦。超級皮。多皮。皮到我伊講的啦，我唔知。佢講我細漢的時候就熱的，我跳就熱的，我是脫衫脫褲，去到媽祖的那個神桌那邊納涼。很皮，超皮。好，頭都看到係囤加工嘅相片，還有另外一種，係加工家婆，聽下，哎呀，唔睇嘅，哎呀，馬嘅時間，你該上係我第1回開始，因為我以前係做跳舞的，倆係我開始咧做表演時不會上，開始表演的時候。回去跟外公外婆拍的第1張照片。你有冇印象暗沉？係第1擺開始做表演。我有米家拍立得，倆係我第1台。做表演嘅時間賺到錢去買嘅。嗰種係一個有冇可以用嘅拍立得嘅形式。就會有紀念價值。因為做表演就會有一些裝扮嘛。
他就会很想要用拍立得记录下来。所以爱要期待俩迄体育会做表演的时候，正开甲爱讲爱嘛翕个相。如果有加车，就留起来。好，俺来过场小助理帮俺来看天衣风披线带的东西，嘿嘛个复古风，纯黑色，五角的，嘿，为什么这个很重要？因为表演，其实它有2个连结，因为爱头发有功，爱做头脑美。其实我以前是学美容美发，然后国中的时间，然后我现在做表演，也要自己梳化，恰会戴那个假发，或者是有一些发饰，我们可能跳舞要演戏头就会甩，所以就很需要这个小黑夹，必备耶，对，一定要戴，而且是插到越紧越痛越有安全感，插到哀叫，然后我就觉得紧了，不错，可以。高中那套美容美发表示这些会好讲哦，很爱漂亮，还没？其实嘛唔系因为没有。其实我会开学美容美发是因为我那个学测没有考好，然后感觉我已经很认真很用功了。然后还考成这样，我也不会想要努力第2次。我不想要努力再读第2次，因为我觉得听一费嘛不会比体育费更加好，所以我就不想浪费时间了。然后那时候其实那本来是想逃开几喷，想要去学厨师。然后伊感觉，做摄的真酷啦。然后他就说卖啦，卖开啦，然后说后来我就想说，那我爱上头怎么改，伊拢讲卖啦，甲拢无好啦。后来我就说，那我去学美容美发。爱一直讲好莫很开青阳梦啊。他其实那时候是觉得我应该坚持不1个月就会回家了，因为我那时候国3毕业典礼隔天我就上来台北了。我没有放到暑假我国3毕业典礼的隔天，台北的美容美发店就开车子下来载我来台北了。你的是才下来做很松了对啊。他就说先来就是暑假这段期间，很请阳梦，很难不中，很去溜落来，难不晒，很去较紧正开，还可以有第2次的入学机会。他先叫我来试试看。他就想讲我会倒台北嘞。唔系拄好。几年开分领招生。然后我其实想讲好啊，我请阳梦啊。结果没想到我就没有回去了。我妈妈也是吓到。哇，变啊等于迄16岁，愈倒台北嘞。愈好美容美发。伊有来台北酒豆腐的，几想讲咱养车几是要甲几正开。俺拢真欢喜，甲几讲，阿姨涨来了，要机费涨来了，拢无甲几正开。俩迄龙玫瑰甲俺讲的，几正落，几会起来，迄套上阳梦俺有法度甲几正开无？结果俺拢无甲几正。唔好上路卡。甲师傅感觉就好爽的。不是很酷唔会感觉讲太酷的，我贵去。唔会啊，我家师傅是小女下啦人卡落的是甲几公司开始甲几洗头，无论几杯讲爱讲真的故事感觉哎呦真好爽呢，无歹安姊妹好，刚来过来看天上碰，东西嘛个。按貼配的人按適合來台北。學認真。哇！一天我考最穩下嘅咯。我係考陽夢。21年2021去考所以也是比較後期，也今年當去考。剛才兩位想講我來考。因為真多人都無愛講，現在無開考試陽夢，
那个爱考那个怎么改？他们就说，如果你老了，他们都很为我老了担心。你老了，你可以回来云林教客语。我就说，好哦。不过甲师傅爱想讲吼，莫开青阳莫讲，你这种国家考试后，有点像把自己当公务员那种考那种邮局啦，那种试试看。青阳蒙啊，保持着好奇的。一个迄会考初级的，刚刚你应该可以够继续吼。如果下次真的想要搞合法。嘿啦，老了以后啦，乡亲朋友们担心老了以后，可以考中高级啊呢。好，我哋先了解批选都一个部分，还唔前讲到农委行上表演一条路哦。我哋了一行试一下家己，我能够继续来打嘴鼓。冇问题。有一回过去门爱讲吼，很到开青阳某某啦，你就直接就是去表演看看。谁来做客？慢言来了，今日来同我抽了嘅系仙仙姐姐。我们错，仙仙姐姐。如何？跟仙仙如何轩轩呢？提给讲啊，个神奇。其实哈，有很多原因。因为那个什么视线讲我名字就是批贤，对啊贤，本来是因为因为呢，我已经开幼稚园。幼稚園就是幼兒園，表演的師傅呢，會講一屆呢，較緊寫字會起的嘞，所以那時候我就隨便亂掰，我就說大家好，我是仙仙姐姐，因為吼我膽子很小，不管做什麼事情都你先，所以我叫仙仙姐姐，封印的啦，亂編的，後來就覺得這名字好像還不錯，蠻好記的，所以就叫仙仙姐姐。就變仙仙姐姐，但是不是先來後到的，不是那个，应该下纤维的纤。对，因为想说这样看这样会比较越来越瘦。而且通常那个姐姐如果有囤食物有关，应该纤维啊呢。对，吼，土都佩轩有讲到讲，伊开始好来到台北好美容美发，拢会转到更加去做表演咯。其实应该感觉嘛真有面，就是很有缘啦。因为呢，家师傅呢。有一个股东，他也是从事拍戏这个行业，就是美容美发股东，他也是拍戏的。然后呢，有一年啦，过前人爱讲，爱拜日拜六拢咧等整条礼拜呢拢开配音，礼拜天我都去配音。有一回过前门爱讲吼，很到开青阳某某啦，你就直接就是去表演看看。就是看是要拍戏啦，还是要配音啦，很辛苦啦。因为吼，贵感觉俩黑，有时候是缘分跟机运。过了，如果你没有去做，可能就过了，这辈子可能就没有机会了。但是他觉得做技术，你基本基底打得好，很特正的，随时都可以回来。等到以古灵哦。不过，家下拢会有批音咯，迄同客家天是有关。我呢有一回咧洗头，帮客人洗头。洗呢，有人去讲，裴先，有人考电书打现啊，讲吼几个客家天洗头的啊。我想讲，特别有天洗头的考天书当爱，结果是因为吼，家师傅。客家电视台刚成立，然后买了一些，就是比如说，比较优质的节目，想要配成客语，那他们想要四海大平安嘛，那安呢，就是比较卡楼上音呢，上卡抖，老人家声音比较多，所以他们想要找年轻一点的声音。而且有一是考天书问阿姨是讲，几搭分店呢？因车查落台北几毛爱，以前还没有高铁啊，要坐日统。日统客运要4个小时到5个小时，我一起讲几毛爱，几上的我吗？我到台北啦，很考天书得贵啦，我一起讲，我做天园的天书，搭客家天洗头。
哦，就因为安尼，唔睇台北咧，旅游机费可以来批。刚那一长串有大概有了解哈？有。要是唐中朋友唔了解我们有字幕，然后就是这样，然后后来我就是这样，然后接到第一个配音工作。哦，你一开始表演就唔会讲，唔会微笑，你不会害羞的，一开始。其实吼，开始做的时候，我感觉就好爽。毋过，迄拄往酿出真多真厉害的人，去感觉，哎哟，真歹势。哦，感觉这个唔足嘅，不足才会觉得真歹势。一开始唔会，啊，感觉就好爽诶。因为拍小短片不会有人真紧甲迄讲吼，迄按摩好啦，迄样子。对，是开始真的有开始拍戏，然后真的有加入真的剧团的戏的时候，看到哇，你赶紧特别敢位优秀哦！哎呦啊，你赶紧啊！哎呦，软骨功，样的怎么的？哎呦，真歹势，他会觉得哎呦，我今天有够更小就是怎么我这样也敢演？哦，古时候你就因为应验者，就會講話外國就唔拉行好嘛，嘅，就人家做好看到嘅嗰度，就係嗰度披線表演嘅時節必備嘅東西。我頭多人哋打最久，人哋啲從一個模誒，唔帶嘅超過15年。但19歲是無？19歲帶到見咧。你嘛30歲啊？哇！因為你啊真勁哦。很遮陽真的。因為大部分的表演就係戶外，其實都很辛苦呢。一跳呢？係啊，爭一跳一攰你。而家冇帶哦，而家冇帶，我都按講。對呀，你係跳背，攏冇法，攏冇用嘅。完全就可以。你嘛帶蠻不會真正啊，有把種。一定要帶。这真的很遮阳啦，真的，是不是？然后发型师就在外面说，那个勇敢的造型师已经在生气了。都必备的，也有泰的，还有西的。嘿，俩吼，俩今年长米的，今年刚买的，今第一篇呐，很方便，因为这可以挂在包包上，你不用介绍那么详细，要那个让大家知道这个有多方便，有没有？然后就变帽子。因为正經呢，出去做嘅表演，像我看到的大部分正經都會戶外咧，而且是一整天的。更加係因為宜蘭有幾度嘛，像暑假會那個綠色博覽會啊、童玩節啊。盡快就係戶外嘅，頭都之前有講，更加嘅嗰種民業下做嘅遊行，會比論嗰種嘅東西。哦，那個真的是很像那個在扛神教，真的，那真的很像在扛神教。因為佢有 LED 燈呢，也燈嘛，然後都是鐵，因為要夠堅固嘛，畢竟要遊行這麼多天，然後又裡面要裝電池，所以不行。會真的真純的物件，還有像頭頭講到有夾子連韁誒，也都必備。連韁吼，今天好像在那個要賣東西，來，那趕緊講連韁吼，真厲害哦，QQ 完全 QQ， 像 iPad 一樣大就算了哦，它還有電哦，還沒有來啊，有第1段哈，第2段。第3段停電的時候也很好用。因為人其實睇戶外表演，時從環境該唔好。係啊，霧呢。有時候吼，馬總去開表演的時候，迄個霧是粉的硬洋車，迄個要講一下呢。哎呦，你那個彩虹怎麼一回事？因為太暗了，陽墨嘛，就是一直畫。然後想說，哎呀，怎麼沒顏色？要繼續畫，畫完出去以為自己演關公，嚇到。嗰時候正經買嘅東西，準備到一抽七就也唔會有買嘅問題安尼。我頭頭咩看到皮鞋呢？
很认真，你的眼鼻哈被太太的嘛，就国色的比如有时不因为吼，很做搭，很做鱼搭洗钱样，很无可能干那一改歌线，没有真的歌线，所以而且无同无款款的线，不一样颜色去画不同角色，有时不会做的3-4改呢，超过，对啊。嘿，儿童剧通常大家都很好用。嘿，第一届起来的迄一架很硬摩托车，第一届起来可能是迄鸡，第三届起来可能是鸡，鸡吞鸡，迄嘛个？鸡跟猪。哦，然后跟认为像爱认为你们会怪猪，怪猪，怪的。青蛙就会动植物，除了你那个色，还有几种动植物的故事。所以会无款款的线，不同颜色。还有就会过认真做笔记嘛，吼，还有一个加迄洗喉咙的喉糖，嘿，就迄咩必备，无唔错。唔但像个故事有各种，你们会编几道冇可以用个上，嘿。有时候主持比较需要那种比较嗨的，就一直在喊啊，很伤喉咙哈。对啊，其实你有故事呢，我这是喉糖有故事，哪个故事？就是我是因为去那个药局，然后跟他讲说，先生爱吼突然认为公司会做戏啦，然后我就形容了一下我的工作，他就说绿博，然后我就说哎呦很特别的，贵是讲。贵有涂瓜设计昆呀，他有带他小孩来看，然后他就说嘿，嘎尼萨嘛吼，他讲嘿啊，过去啊，嘣，他就拿这样一大盒说，大黑呐，送大黑呐，哇，这叫松本，哇，有看过陆地能够这个辛苦啊，因为我在里面就一直在喊来喊去啊，救命啊，是我打的。刚平常会哪个忌口，你会有什么？注意保养其实吼，爱油真经油咧做些的食物辣啦，少比较少吃了，其他就还好。上场前比较不会吃甜食，会卡痰。嘿，我有超卡我有一次真的是太想喝真奶，喝完超卡卡到不知道卡到哪里去，直接跟观众说，歹势啊，刚喝了真奶。直接道歉然后大家就可以理解对啊，不好意思，刚喝了真奶。那好了，可以了。要安尼几道乡宠的互动吼，如何给灵机应变没有规划？对，然后还顺便帮真奶打广告，就那一家了，好喝啦，然后会卡痰。我相信一个表演一定有几道几奇妙可以分享的事情。说下嘉宾，我能够继续来讲。好，咖啡可以喝啦。没事，不会。刚开始做表演的时候，没干的案子，所以应该走就抖些。我有去律师事务所打工过，还有在早餐店打工。那我看，你看你的好直哦，然后我是弯弯的，为什么？是角度的问题。可以来回个1次、2次，稍微再张力一点，再大3次，然后尾巴慢一点，尾巴要含住，慢一点。因为那个就是水龙头啊，你其实没有扣紧扣回去的话，其实会这样动。然后有一次就是开的时候，我们会直接开，然后那边洗一些，就是手会沾染到一些什么药水啊。然后那时候我没发现它是这样扣这样，结果我就开水，然后它就开始这样转。然后那时候因为那时候是在楼上，就是以前那边，然后它是这样隔起来，这边洗头，这边剪头发。
我听到我老板大叫说：“哎呦！”然后才发现我的水这样射到前面去，超丢脸的。我以前做过很多很丢脸。我那什么卡通画面？对，就那个水龙头这样射，然后射到前面去，然后有画面。对，然后我老板在那边剪头发就说：“哎呦！”他们有问说我们的就是设计师跟助理是，就是助理有专门属于哪一个设计师嘛？然后我就说没有，我说在这边就是老板希望每个助理都可以学到每个设计师基础。然后我就说，但是 Iris 就是我的师傅，就是总是会特别照顾我，没有，就是会把他的技术教给我这样子。好了，毕竟是同乡云林人，有特别照顾啦。而且其实不止在技术上你有特别照顾我，其实生活上对啊，其实在生活上你都有特别都会照顾我，就是比如说，因为以前助理没什么钱，然后他如果有买好吃的，他就会特别多买一份。但是你知道，就是毕竟他也是个店长，也是不能做的这么明显，他就偷偷塞在抽屉，偷偷塞在抽屉给我，打开每次啊，而且也想啊，一定是我师傅放的这样。就是其实不管是在技术上或者在生活上，其实艾瑞斯老师就是蛮照顾我的。没有互相啊，他也会在我抽屉偷偷塞水果，就是都有啦，有赚钱的时候。然后我觉得以前最好是我们可以一起回家。过年我都忘记了。过年的时候啊，而且以前还没有高铁，还要那个日统，以前还只有日统的时候，我妈一起抢车票，对。然后抢完车票之后，然后再一起去坐车回家，然后就会互相打电话说谁的爸爸有空来载，反正很近，对，就是开车5分钟而已。先来做客慢言来了，今日来同我吵了嘅係仙仙姐姐哈林披贤，講這個妹哈，頭都要講到入到一個表演嘅工作，睇先前呢，大家有看到畫面當中，去頭擺做美容美髮嘅。Visa，嘅師傅又按度好，其實你能算同鄉安尼，其實好多算去扎實嘅基礎，又行到表演來，人家我過奇妙都係一般的頭家，會不想要把員工放走，沒錯，可是他卻是很幫你的未來想嘞，如果鼓勵你去。其實貴嘛無相同愛做，不過貴一家有做表演，所以他其實也很兩難吶。哦，他非常兩難。哦，他說他也是掙扎很久。他不想要讓你走，沒表示你技術學得不錯哦。而且我就是感應卡嘛真好，我跟客人互動蠻好的。哦，我都會跟客人開玩笑啊什麼的。然後他們就會指定我。嘿哦。確實呢，雖然講美容美髮團表演，一般會感覺它是兩件事，可是說不定你睇美容美髮團嘅人客，睇告白啊、打嘴鼓啊，其實沒有訓練到主持的功力呢，吼。不過家師傅真細漢吶，那時候還太小，還不知道那個。就是反應能力什麼的。你後來做按多的表演啊，應該有很多 high and low， 對不對？就是感覺英雄歸詞咩很好的回饋，然後可能也有感覺為本感覺去設置的時間。其實，我後來就是得你媽三星外世啊嘛，我真的覺得越平靜越好因為有時候。胸煩喜嘛唔係一真好的事情，像我其實有一陣子真的以為自己很厲害，幾嘛個時期，差不多很前面就是一開始做表演的時候，真等人會講，很真厲害呢，然後什麼什麼的，我那一陣子我真的覺得我好像自己很厲害因為你一開始其實就一直按嚟接落來，然後家師傅愛去感覺。我真的覺得我自己好像是一把蔥好像很不錯後來才會發現說好像有一點太驕傲了。可是怎麼會自己發現呢？就是你有沒發現到我發現不幸運的人對我的態度
有一点跟以前不一样。哦，用哪门圈用？就是以前都会过来跟我聊天，可是有一阵子呢，他们就不会主动过来，然后我就觉得很奇怪。然后呢，我就去问，然后他们就觉得我有一点太骄傲了，然后实力并没有到那里。哦，古说唔muốn的人有做社团讲，就是我后来就是大家卡团剧团嘛，他们就说我们真的觉得你没什么。因为他们都是就是那种戏曲学院什么的，那个从小那个练家很对啊，他们就说我真的就是觉得你就是皮相演法而已啊。然后而且他们还会说就讲讲客家话，他就觉得我就是在念台词，然后讲讲客家话，然后他就是说我们没有觉得你很厉害，但你好像觉得你自己很厉害。刚刚他糖豆黑嘛给讲，我就说啊，原来是因为这样哦，所以我其实蛮感谢他们讲出实话的，因为有些人他不会讲，他就是放在心里啊，然后就可能就这样而已。那我可能一辈子都不会发现这件事情。你因为读多归多很特别的观众哦，真的，还有我在台上说，哎呀，今年酒业嘞，这酒口嘞，小朋友站起来。走到台前放一瓶水，放在那边说口渴你就喝水啊，有没有很可爱？哇，古时候也得按到，虽然他爸奇奇怪怪的啦，不过按到的鼓励，应该就係要繼續的動力呢，吼。還係唔感覺，因為真的很辛苦呢。對，係啊，個動力係來自哪咯？其實應該做個真多些。因为其实刚开始做表演的时候，没干的案子，所以应该走就多些。我有去律师事务所打工过，还有在早餐店打工。还有你講離開美容美髮過後做表演，因為冇可能搶做表演，安尼落身。那請着4點起來，開早餐店包三明治，然後煎蛋饼啊什么的，炒那个什么意大利面啊什么这样，然后10点11点下班之后，去律师事务所打工，去帮忙折一些存证信函，然后折完之后送去地方法院啊还是什么的这样，然后送完之后晚上去排练。這是多少的時期？應該是我細吧，因為我19歲。接触嘛，所以19啊、20啊、21这样。然后后来我就觉得，每个工作都很苦，弄酒苦哎。哥，跟他做表演，那个苦你是觉得可以的。因为你做其他工作，你就会很苦，你就会不会想去上班。那都不想起床，不想去做其他工作。但是表演就是一直干掉，但是还是会接。因为你的表演团案的跟某 Q 用黑，比如讲童玩节、绿色博览会，你是连上40几天的这一种班呢？对啊，一天演2场，等于我要演88场。连休低度没聊的呢？冇，都不会有不想起床的时候。嘛係有啦，不過其實應該開1點哦，我生活作息超正常。我是10點就睡啦，10點起飛，所以嘛唔可以講冇上頭起來，因為6點7點起來。就變那個也40人嘅，你嘅人生目標很確定，我就係為到也今年2場嘅表演。到台北吼，去要滑一下手機啦，可能1點啦、2點啦漲飛，但宜蘭都唔會。你就會很專心的在做表演者。古時候有種想法可能咪係我感覺團撇喺條路比起來，個幸福。其實我不會不想起床，我比較不想化妝。你們的妝很可怕。我們每天呢，每天都要化妝
对，而且是化很特别的、很浓的。对啊，所以我反而我不会不想起床，我是不想化妆，我每天在那个化妆镜前面哀哀叫，而且因为我们还要贴麦，然后那个胶都是很黏的，是那种黏，就是撕起来哦，那个残胶还会在脸上的那一种。我有一次很崩溃嘞，那撕起来开些按压，然后擦嘴巴，擦完一片卫生纸粘在我原本的胶带，我还不知道。而回家刷牙的时候，哎呦，盖面他们啪啪才想起来。所以就是脸就很黏黏呐，然后又妆又很浓啊，很不舒服哎。所以我反而比较不喜欢化妆。不过其他的部分就算还好，其实还好的。好，刚刚呢，等一下呢，如果来说看下是披线带来嘛嘅，对你来讲最重要嘅一出菜，俺唔知嘛嘅，俺等下叫下来说。好，先试一下咖啡。好。然后就是前辈们就说：“你干嘛来演舞台剧啊？你不是有在拍戏吗？那你就去拍戏就好，你为什么要抢我们的，跟我们抢钱赚？”先来做客慢言来聊，今日系仙仙姐姐哈，披线来聊，谈到伊讲到几多做戏的时间吼，最奇妙的经验。尤其遇到几多特别的观众，感觉还有头都讲的迄个嗨的部分，好，俺哋等下可以讲。因为还有几多几辛苦的部分吼，等下也做得来分享。不过呢，这一趴，俺哋如果来说好食的东西，吼，有请披线来带，伊感觉对伊来讲有特别意义的食物，吼，俺哋请小助理梦本俺哋，老配板，谢谢。热辣，好，也系菜头，能讲菜头，那老配板你们怎么讲？其实我们挨骂拢讲台语，我讲好咯，菜头粿，所以唔是讲少人合法用嚟讲，挨拢干那听鬼讲，特些菜头嘛，菜头粿，菜头粿，其實也個老配板啊，我還是過小食，我喺睇嘅，咱來到台北嘅，咱過有提升嘅，對人路卡唔咩？嘛唔係講突然都會蝕啊，不過過年一天會蝕，因為過年我媽會做，細漢嘅時候吼，讓外頭一上嘅拍菜頭愛切啲，我媽就做。菜頭粿粿的米，粿攏用米開，去很傳統那種磨回四周，母下又加給起呢，有磨那個米的機器耶，然後我公一起要在那邊磨那個米，然後那個米流出來的那個水，再來做菜頭。原來老師看那亞種。我覺得這個可能長得跟你家不一樣，對不對？對，但是吃到菜頭粿師傅嘛係會上車。過年好，全都開。一天冇困款呐，冇可能係困款的。剛剛到台北市都亞種就會覺得，就是會想到，會凶，就是會想到小時候跟阿公阿嬷在那邊做那個。菜頭的景象，現在在講我那個腦中就還有跑出那個畫面。我會負責削我好小就會幫忙削那個皮。不過我覺得這有可能是我阿嬷的陰謀，因為我阿嬷呢，很常在旁邊說：“酒杯，哎呦，酒杯，就是很棒呢，好厲害哦。”然後小孩子聽到這種就會覺得繼續削，再忙一笑。然後我剛剛有講到說，愛公愛媽如果很愛 L，其實我是後來才知道，好像是我外公外婆他們比較常講，可是其他外面有講就用卡因某一天為底。他們說 L 是趙安克的小寶寶、小寶貝的意思。L， 所以我到現在30幾歲，他們還在叫我 L。呀，很黑暗的。我回去的時候，他們會說：“哎呦，
很真的呀。我是后来才知道说，原来这个叫法很少，可是就是比较道地的。我讲哦，刚刚嘅工作啊，从头都有讲到几度我感觉几鼓励嘅部分嘛，想要继续做，没发现呢，都做表演工作，其实有几度可以进步，然后也可以唔过注意嘅素材，咁有冇嘅感觉？读多的困难，是曾经觉得哇，这个真的对我蛮大打击的，有吗？其实每天都有很多的打击啊，每天到现在还是啊，就是因为像现在有时候会跟观众有一些互动，或者是可能你要在舞者跳舞的时候，或者是什么你要塞一些话，我每天都会觉得我这时候如果讲什么会更好。讲歌好会感觉讲，突然你会想，娘子讲要较好，今日特别想讲你规发，就今天怎么会突然讲那一句，怎么好像觉得不大好？但是当然也就是我觉得每一次的检讨就是下一次会更好。但是我觉得现在都就是这种其实都只是小小的打击啦，但是到真的有打击的，就是因为我其实是一个蛮自卑的人，但是其实大家都看不出来。小时候就会觉得自己。因为隔壁的姐姐们都会有一些上什么钢琴很好啊，或者是英文很好啊，或什么的。然后我就是可能体育比较好，可是可能就会有一些朋友们就会觉得，你就是去跑步而已啊，或者是跳远而已啊什么的。然后从小也会被比较说，你就比较黑，你比较丑。我以前小时候在外面玩，可能跟堂姐他们在外面玩。然后有一些人骑摩托车经过，就会说你最丑。我到现在都还记得那个人长怎样。哇，嘿哦。对啊，他们就会摸着那个堂姐，他们就说白白的漂亮，你最黑，你最丑。所以我其实从小就是一个很自卑的人。然后我是因为透过表演去疗愈自己，然后我没想到在疗愈自己的同时，也疗愈了别人。就可能我演了这角色之后，然后就有人来跟我讲说，其实他就是有这个症状的人。就是比如说我之前有拍过一个小短片，是帮那个妥瑞症基金会，然后就去研究妥瑞症这件事情。然后首映的时候就有妥瑞症的人来跟我说，原来就是他们这个被看见了。然后谢谢我愿意把自己，他们觉得我扮丑了。然后觉得我在戏里面扮丑，然后把自己身体会变比较扭曲啊，或者怎么样，会头会一直动啊什么的，我就觉得其实我在演戏啊、拍戏或是表演这段过程当中，一直在被摧毁自信心的同时，也增加很多自信心。因为其实我在拍这个戏的时候，也是被导演骂得蛮惨的。他就会说：“你到底什么时候情绪才会对啊？”或者是什么什么的，然后那时候就会觉得我真的不行吗？我不行吗？或者是怎么样？后来演完，导演哭了，导演说：“你演得好像。”他说他觉得我好可怜。呀，时光年来，你有曾经想过我要再回美容美发吗？有一段时间每天都不想。而且其实我有一段时间很想自杀。那是什么时候？应该20几岁的时候吧。是遇到什么困难？就是我觉得，我好像表演什么都不被看好。然后就是做还没有受到肯定的时候，也是有，可是没有那么多，都是批评比较多。而且连最好的朋友都会说，我觉得你演戏只能演那些比较开心，就是在旁边哈哈哈的那种角色。他就觉得我静不下来。然后还有，我就还记得我之前进排练场，然后就是前辈们就说：“你干嘛来演舞台剧啊？
你不是有在拍戏吗？那你就去拍戏就好，你为什么要抢我们的，跟我们抢钱赚？哦，对。然后就觉得配音有时候也会遇到瓶颈，就是可能声音配的情绪不够好，然后就被否定啊，会被骂啊。就说哎呦这声音不对啦，什么什么的这样，然后配音也被骂，去剧团还被嫌，然后拍戏也被骂，然后那一段时间就会觉得我是不适合做这件事情？对。但是你知道有时候会有一种不甘心，就是我头都洗一半了，我都离开美发了，我都好不容易做到这步了，我还要回去吗？或者是什么？然后就是可能那时候就是不被肯定，然后又会被讲很多不好的时候，然后我也不敢讲，就是因为我怕我讲了家人会担心。然后有时候可能跟长辈讲，长辈回我的话是说你这种就是不满足。那他们就是回我，长辈好像没有帮忙到什么，对，他们就会回我说你就是不满足啊，你有什么好不满足的？他说你家庭环境那么好，然后你现在什么长辈们不要这样子哦哈，对啊，这个没有鼓励到人。他说你做的事情又是你自己选的，他会说这是你自己选的，没有人叫你去做。哇，你那个时候有一点好像没有支持体系耶，对啊，还有人用呢。其实我也不知道我也是那段时间好久哦，好几年，突然有一天，也不知道发生什么事情，就觉得随便管他去死啊，就这样啊，还就烂啦，我就烂啦，就这样啊，就烂着烂着，突然就变厉害了，烂着烂着好像就变厉害了，我也不知道某一天。觉得不管别人讲什么，我就先这样嘛，我就是这样嘛，我就试试看嘛。就是我现在心情起伏有点大，然后莫名其妙有点励志，但前面这一段有点，我好像很常会这样，这样很符合你的人设。大车皮线我感觉，我这个没好多几度，就会感谢很慷慨的分享亚一团，我刚我看到的观众每位一定也会有获得。虽然你现在是用你的本人，对，可是还是可以给予东西。其实我一开始蛮害怕上这种访谈节目的，因为有人敢爱讲，他觉得我很浅，他觉得我说出来的东西很浅。啊，你遇到的人都好严厉哦。对，突然觉得，他就说，他说人家都会说很多金句，他说你都说出来的都是你刚刚有杀手锏。不过我刚刚你不用担心，你也是可以说出那个。对，我后来就说，对啊，我就是讲不出什么名言的人，但是这就是我。对啊，对啊，我就说这就是我啊。对啊，我说除非你要你要写出什么金句，那你不要找我。你等于有目标嘅路，唔是太家路有金句，不过这个过真诚的分享啊，咁我太家就会得多几多，多车皮线。谢谢谢谢。缓和一下 ，say hello， 拜拜。谢谢谢谢。我觉得还蛮好吃的。我也觉得蛮好吃的。虽然跟我就觉得这蛮好吃的。虽然跟你家的标准不一样，冇朋友。明明头贡呢，我也很想要吃那个真的有萝卜丝的。我觉得有萝卜丝的又是另外一回事，是那个是用米磨出来的那个水，那个米水也是不一样。我是用再来爸爸去美容吃没干嘛？早餐店，就算早餐店每一家也不一样。对啊，有些超